迄当就是阮阿公看病啊，我倒来甲看。啊，迄天下暗拄仔阮鼻仔头的庙吼，就是咧拍上钢筋要去后家阮的祖庙啊要去后家的祖庙吼，要去甲交陪就对啦。啊，所以阮迄甲有拍面，啊，差不多按11点开始就拍面，就是画像脸谱这样子啊。然后我那时候就在想说，就是这很平常很难见到啊，只有因出电上钢筋出电的时阵，我才会当看的，所以我就觉得说他应该是有保存的啦，所以我就做了一个非常大的计划，这样其实是蛮大的啦。啊，不过我就申请国科会的经费的，那时候大学生一个国科会经费是4万块，然后我不小心给他做了8万块的东西，这样我要做这个变成乡土文化复兴的东西出来。这边应该有很多都是老师啊，或者是对，就是大家的经历应该都是非常的背景都非常的很有经验这样。然后不过我就是在这边跟大家分享，就是我做这个东西的一个过程，然后这鼻仔头、保单鼻头、关底面上钢筋一个介绍安尼，然后他即马开始讲，我叫地伟许地伟，啊，我不太会用那个高科技那个地图，所以我就大概抓了一个行政区域图下来，然后我们鼻仔头的拄好伫咧台19线甲，然后它这边是那个归仁往妈庙村的地方，要去妈庙的时候，等下这边就是咧国道3号的国山公路，啊，阮的关底面拄好伫路中，啊，为虾米关底面是拄好伫路中？人是讲后边拢伫路中，它怎么讲？就是比较不会有什么样的异样还是什么？他们说为虾米关底啊？选伫这个边，本来我去下山他家，我不知道你们看到下午关帝庙这边。我们本来是这块边甲这个是同的，两个算讲两个灯同一块边就对啦。啊吼，因为就是人愈来愈侪啊吼，就想讲要分庙安尼，啊内底就是中间有一些纷争啦，就是可能讲袂好势啊，后来关底也讲好啊，无阮就建一块庙啊，建一个所在做鼻仔头的关帝庙安尼，啊伊就迄时阵吼，民国50几年，我最近听到一个算我的职工嘛，伊讲迄时阵分庙啊，关帝也拄好选地，当家啊选地啊，就是行来遮，吼看着遮出片，拢甘蔗园啊，甘蔗嘛啊就甲，迄时阵甘蔗嘛还不知道它的整个正确的那个方位，就是罗盘方位是它的庙门口要朝向哪一个方位这样，然后后来等到那个风水师来说吼，关底啊，最高选所在，选伫这个所在，拄啊对啊，对西边安尼，就是伊讲的因这个特别看规个征考的地啊，所以正西方这样子啊。这是我上个礼拜才听到的，然后就是好，我们继续看下去啊，它的一个历史吼，按照那个陈焕台志啊卷94庙条所记吼，它的阮即马庙内底有一个牌匾啊，康圣神文武，我们牌匾写圣神文武，然后它的那个牌匾的时间就是清康熙46年，西元1707年，所以它比较早应该是在建庙之前更早来到阮即马选地的这个地方，这样以贵高在刚才比较北边的这个地方，最上元厝的砖头是伫遮啦，然后即马就是讲边仔有一条许县溪嘛，毋知你敢有印象许县溪啊？过来就是妈庙，过来就是鼻仔头的许县溪，无当然做许县溪，后摆倒个可能迄时阵拢直接饮用溪水，然后较胎哥安尼，然后就瘟疫啊什么的，然后摆倒迁来这个所在这样，然后那时候庙的庙就刷过来这家然后天灾地变啊，那时候的传说是这个样子啦，然后现在
然后再来，那时候到乾隆10年的时候，有地方士跟许方来倡议重建，啊，前来下山卡这所在啊，然后甲比亚头共同祭祀哦。啊，再来就是清康熙43年的时候，新宫重建许，圣神文图那个牌匾，所以我们比亚岛里面最古老的文献嘛，文献就是有文字的部分，就是这一块匾额这样。啊，清咸丰8年的时候，李秋凡发一句金1120，应该也是多一集吧，那时候到是明治41年再次重修这样，是大正6年7月1977年，有关于开翻先生子修重修54年，我哋迄时阵的船长徐彦清跟许文用重建委员会这样子，然后迄时阵就是较无遮侪，大家都是很困苦的生活，所以就是多用老的东西再生利用哦。这边就有写到一起森林的庙，然后民国40年人口迁移就有改变，比亚岛开始变大增啊，开始人口多于下湖村这样，下湖村现在大概是人口数800多个人，然后比亚岛这边已经有1960个人这样子。民国56年伊关帝员因就提议起要起新庙啦，然后就是意见分歧，然后我们就各自做盖庙。57年伊就关帝庙完工啊，79年阮做者，唔知你细汉的时阵，我细汉的时阵，有做一个大节93年阮就庙吼，因为咱漏水啊，有一寡物件较歹啊，利润精修。94年我就庙这样子。这样子讲，大家可以接受这个速度可以接受然后比亚岛，阮比亚岛上特殊的就是，我有拍面的上钢钉，人钉36人证然后文明溪为什么会特别改文明溪我一直以为说，我听阮老婆讲，阮在比亚岛上钢钉有拍面然后就有名这样，结果才发现，我去西北的时候，发现大家都不知道西南有拍面的上钢钉，西北的人他们觉得说有拍面的上钢钉是就有名的然后。是今年我才发现，说我才特别讲真文溪以南，可能大家都在自己的地方，感觉收来讲，我就厉害就厉害，我们特别到北边去跟北边的交流，所以他们都觉得说，真文溪以南这样。然后阮的上港迄时阵，我是保大东里古早清朝时代，阮为什么叫保大比较讨关对就是因为阮是保大东里，在那个现在新化镇丁山它的所在三角里，然后跟即马下午村的山大和珍宝东里宋江郑柏云36人镇这样，就是一个里即马一个顶是一个整有36个，甲个就是108个，有水浒传108条好汉在线这样。然后阮的原地庙阮的上钢钉除了拍面了，伊个我拢是白上一根红锁是绑红腰巾。这我不太会写，套币，应该我才会套币然后我不知道怎么写，这样我不知道它的国语怎么写，所以我就写它左黑哇，这个其实是错的，但是我不知道怎么写这样。然后柳草是红来柳草编的，他说它润然后比较不会坏掉这样，跟黄麻。阮最近就请阮遐关怀中心阿嬷甲阮倒烧迄黄麻，讲要烧迄烧啊，会当绑草鞋就对了。这是我进行7月份做的一个调查，就是拜别这边是庙从庙看出来这是庙，就是我现在这边是庙，然后我看出去，这里是，头一个是头皮，然后大部分的宋江镇公衙头皮就是《水浒传》里面的宋江。这里长刀，它很多个写法，就每一个，因为108条好汉，每一个镇，每一个村子里面的36，他们所选的36个人，其实都不太一样这样子。长刀有讲单刀，还是讲斩马刀等一下我有图片给你看这里北，然后挂牌的背面，大部分如果36个人镇的话，挂牌用背是藤牌这样，抓布。
木头斧这样子，然后两有钩，有小关刀，有叉，然后有棍顶的小关刀。这两个我还要，今天我回去我还要再看一下，就是这两个都是小关刀，但是我现在还不太确定是哪一个是女生这样。大关刀就是关胜，然后叉钩棍，然后这里有个棍10千。因为哦，阮遐较特别啦，所以阮遐是吼跳什么位啊，什么架势吼，然后老人家就说这个跳这几位啊，亚什么架势的人记他的脸的样子，但是他没有记他的名字，所以现在都不太记得这些秀刚丁丁嘛，他角色的名称，他只有比较明显的是两部呀，他你知道是李逵，《水浒传》里面李逵，然后这个位置的是和尚鲁智深。我现在都尽量在找这些角色的那个正确名称这样子。然后我有3个，就是《水浒传》里面有3个女生，然后我们是男生下去扮的，查甫对真查某吼，亚香刀的，然后一个小关刀是查某的，上尾仔一个是亚香干的吼。最后吼，这是非常老师傅才会出来的，可战恶中义等义，就是已经功夫很深厚啊，很资深的才会拿到这个等义，可是现在很少看到，起码就看了。起码亚超里面，这个是许文亮，他这次也有出来，然后这个是徐宗华，他这次也有出来。最近开始，10月24号开馆啊，因为阮真来有另外一块庙叫北极殿，就是洪灾上帝讲的，他要入庙，年底要入庙，所以阮做打上刚要来甲伊入庙安尼。我们传统，阮从古早以前就是安尼啊，文衡圣地，然后白色上衣，然后这边一个一支头旗，然后一支关刀的样，然后黄色腰带，然后等一下就看到那个，阮都有景操的，这是两白的，景操的，迄时阵操的就是专门一个阿嬷咧读，那时候我调查是他是74岁，阮这个人要甲伊烧迄黄花的烧啊，不过只有一个人会打。斩马刀、长刀，它是整个刀是这么长，这样斩马刀，两白挂白的哦，谢青山这个是我们常务监事的哥哥许立生，他是绿的，他整个脸都是绿色的，就是这个就是按照他的人形跟他的脸谱做的公仔这样，然后小关刀是女装。然后棍是鲁智深，我们这些脸谱其实有点变调，因为他古早时代阮的老师傅伊拍的面他有画一个领破的啦，不过团到，现在不确定是在谁家，还在找这样子啦。然后所以到后来，我们就是按照国剧的脸谱，然后去看他的《水浒传》的角色，然后再看就是个。家己阮甲老婆的印象品味，他其实这个鲁智深的脸原本不是这个样子，可是我们就是尽量让他花和尚嘛，然后讲鲁智深是花和尚，就加伊个屁股甲喵的安尼。然后这是亚车，还有一个亚香刀的2支刀，就是很暗。我那时候就是大2吧，然后我什么都不懂，就想说只是要照相，所以那时候还是拿那个。尼控的 FN2，就是底片机，我那时候也不知道怎么做这个计划，然后就是本能式的在做这个计划，亚车。然后因为他说，它的特色是脸型中间有个钟就是我听人家讲是，它有某一些比较特殊的事迹，所以它脸上会有字这样。稳定的小关刀，那时候很暗所以也拍不是很清楚。大关刀关胜，伊的脸谱的特色就是伊是红面白白白关胜，他有点会类似关公所以他有点化身像关公的角色这样子可是他其实不是，关公的本名是关羽吗？对。关羽。对，然后他其实是关，但是他在关公还是关帝庙，然后我们这个
它有非常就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怎么讲特质哦，所以他在秀港亭来对他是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这样。然后棍林冲，对林冲这样，林冲的脸上的特色是虾军饭安尼，我们这边有把它画一个军饭这样，写一个军饭。另外一个柴刀时间，我遐人讲跳突啊，是吗？是这样跳突啊吗？这边这张比较明显，就看到一支关刀这样，然后这个是个秀港亭的头饰，这是古早时代的利用宝东这样，还有一个阴阳铃，然后蓝鸟，它这张比较明显，蓝鸟是一只蓝色的鸟的翅膀，还有尾巴，然后这边是鼻子这边就是鸟头这样，然后狗，绿鸟就是也是同样的样子，但是是绿色的。然后香干，我跟你说，有的地方你讲香干是吗？我昨有听另外一个老人在讲的，然后我现在有点忘记那个音。然后燕青，她也是有化妆的这样子。我今年呢，终于找到这本书了。我那时候6年前在做这个计划的时候，一直找不到这本书。后来我是来读秀港町，今年4月份的时候去来看来的秀港町啊，然后遇到了吴腾达老师，他这本书已经绝版了，然后所有做宋江镇的人都在找这本书，然后问他说：“老师，你那边这本书？”他说有在大陆那边，他帮我调这样。他那时候把那个他可能只有留他自己的部分，然后把版权卖给大陆的书商这样。他说他帮我调这样。我好高兴，我6年后就能找到这本书这样。然后我在他的书里面有看到说，基本上我拍的就是化妆室的宋江镇，彰化县西湖，彰化县方镇北市里振兴社宋江镇，然后彰化县方院乡路上代天府宋江镇，然后新化镇三角里桃天宫宋江镇，大概是我其他场团队，然后下山开团队的宋江镇。五甲村关庙五甲村五甲潭五甲大宋江町他在97年的时候，他这个去申请文化资产的通过文件会，他属于民俗记忆类，就是吴腾达老师一这委员，然后把他申请。他们这边比我们特殊的部分是，他们一嘛是拍民跟因的民族规，然后他们是穿戏服，就是因个秀港卡是啥物角色，伊就穿迄个角色的衫，不是像我们这个像是有一点改变过的，他们是就是有点像歌仔戏啊，他们也没有到歌仔戏做的那么笨重，但是他们是整个就是戏服这样子。另外一个是归仁乡高厝村清水沟坎仔，怎么讲？坎马头。恁敢有看过？恁规年应该敢有看过？上港町一个是西城上港町到屏东东港东龙宫宋江镇。然后我今年去看6月去看后壁用顶长社区用那种长地就上港町，因特别是21个人，加3个就是拍鼓拍锣，拔有个讲，拔怎么讲？北打靶，就是他们就对外宣称因24个人上港町就对了。然后我为什么做个计划，就是因为它一直在改变，所以我要挽留它。这是94年做的计划这样。目前台南地区宋江跟花莲已经越来越少，有拍片，而且大概我讲我有拍片，我去看后边当地就上港，他们的脸谱也是这样，是老婆咧画这印象中这个角是什么名谱的来拍片然后现在武术的部分，就是因为推动乡土文化教育所以国小或大专院校社团来承袭武术的部分。我不小心太激动了，不好意思。然后我的章节的第一个是介绍历史，然后看那个比较少宋江镇，
然后第二个部分，我现在我觉得你们很幸运有人跟我要了6年，我都没有把这些资料给别人，然后今天是第一次公开因为我一直觉得我写不好这样，然后我是觉得拄啊好，阮今年我上工顶有咧动嘛，阮大个上工顶动，然后我就觉得说，我得做个宣传，你若有人来看咱鼻仔头的上工顶。好，然后第3章的部分，然后第二章的部分就是我做了整个保存的计划的流程，然后第3章就是文化认同的部分这样。阮听讲，我迄时阵咧做6工时，我咧做是有听讲大人甲囡仔上工，阮阿公有跳过囡仔上工，掠上架的部分。刚才那个就是那个像叉的那个比较小只，她是女生。他是阮的上工顶的人选是看你的体型，看你的体型，然后去选那个角色这样子。就比如说关公是要回，然后选比较壮的人这样子。好，然后我在想说，以物质演变的看法为什么几百工以前就是物力维艰的时代，为什么阮同一届上工最近大家上工开100万为什么以前的农业时代种姜正可以这么容易就抠起来，然后可以就是做那些化妆的材料，或者是依它配备配件然后阮仪式的行为，因为我是念东华民族文化学系嘛，我们有那个宗教人类学，我就是从宗教的角度来看咱上工前部分这样。不管是祭拜仪式还是娱乐神明的展演活动，都会有装扮。比如说以前的牛犁然后共享什么，然后还有什么？你有看过什么顶头？还有我记得归仁是不是有蜈蚣阵？压钢钉嘛，就是那个都是非常需要耗费开这人力，然后时间还有金钱开这些钱做一个阵头，可是因为举凡就是家的主事人家拜拜然后鸡桶台语打鸡当年的阵头还是歌仔戏家的人是遮规个其他的顶头的人伊的角色拢是非常的特殊，才有特殊安尼然后面具，有的甚至像八加九，伊嘛是有拍面安尼他们会在神的面前去转化一个身份，然后甚至心灵上的转变这样。然后如果一般人经过特定仪式戴上面具，意味着他可以当人跟神之间沟通的联系角色，就是讲到白是灵媒灵媒有台语吗？灵媒可是他这个我们如果是看我们装扮喜欢这些顶头的人他就是他有化妆，他等于是戴上另外一个面具，画另外一个人的脸这样子，然后去娱乐我们的审美。然后有拜有保庇啦即马去别人拜嘛，讲拜一下平安的有拜有保庇然后为了感念神明的保佑有特定节日，我伫遐新年的生日拢会开始就是可能有请上工丁较大个可能做节就有上工丁8加9，这宗教性质较强。其实八家将的性质会非常强，因为因来注定的是神明降生因为他们是8个神明然后因为重要袂当，阮迄边的人袂当一直伫在顶头内底也无有一寡不一样。我另外一个学姐伊嘛是做台南的顶头然后她有一摆伫咧鹿耳门那边看迄8加9安尼拄嘛是咧拜拜，就是8加9咧跳他的动作，8加9伊的姿势拢足大，动作拢足大的，跳的，就是伊的帽仔其中一个8加9的帽仔落去，边仔的人就好心要甲捡，就去甲捡起来，后来那个8加9伊就起打，
他突然就是有点抽搐，然后就倒在地上，因为他在突然走进去的人破坏了他整个仪式的那个场域哦，仪式的空间这样子，他破坏了他的空间。然后涂尔干说这些凡俗事物实施这些禁忌的对象必须与神圣事物保持一定的距离哦，就是咱家较有神灵性质的顶头的八角酒店，还是宋甘丁吼，他们其实会有禁忌啊，有禁忌说我们不可以，就是因为练的时阵，还是因开始正式开始的时候，我们尽量都不要去接近。然后我们比较讨宋甘丁是讲女生不可以去拿兵器，查某袂当去摕地丝，然后或者是有月事的也不可以靠近，囡仔嘛不能靠近那个圈圈，就是尽量。就是为了上甘丁丁员的安全，跟其他人的安全，我们都是不可以去碰这些东西的。信仰禁忌的幸福程度多于一般生活礼教或道德规定，因为这是心灵的代志啊。这阿公阿妈说这是心灵的代志，所以我们一定要很谦卑啊。比如说一般生活礼教，然后看到老师要问好，现在看到老师为什么要问好对啊，现在人的那个很多人都对生活礼貌就是比较不会这么注重，但是看到就是遇到心灵的代志，就较尊重安尼然后即马阮边仔头上当阵，阮遐阿嬷为虾米会甲我斗拍草、斗蛇迄黄的蛇啊？因为有做就是阮底也有保庇啦，然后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讲这是做伙大家做伙人的。做伙来做的工课，斗阵做，迄原底也爱工课有这个保庇我觉得这个字很特别它应该是闽南语字出来的，人工匠，人一起做工，工济做安尼然后上甘丁有啥物功能？如果按照学术来讲是功能论上甘丁他在古早之前《水浒传》就是讲，伊是为了他其实是。民间的说法，他算是山贼吧，然后去反抗官兵这样，然后可是就是有点像罗宾汉，是这样子说法然后就是他们其实就是比较有武术的部分这样子，然后他们自己强身可是为什么台湾为什么台湾即马有上甘丁？因老一辈讲就是迄时阵做者。山擦然后所以整塔爱走上甘丁然后才可以保家卫国这样子。然后他们会当顺便会练身体然后再庙会啊、高会啊、绕境啊，会当甲到老练这样。不过我整个这样子调查下来发现说，若是阮边仔头的上甘丁出阵就爱拍面，若是要烧阵的时阵拍面，安尼才会有安尼。所以我觉得我们这边保家卫国的那个上甘保民的那个功能其实没有那么大，伊较参像咧，就是为神明咧做代志安尼阮以前的古早时代阮是，因老一辈讲是用灰油，就是沙拉油、食用油加那油漆粉，油漆有颜料搁水粉就是。腌制水就是白色的那个粉，然后安尼拍面一家出去，然后上甘丁一家出去拢规工的皮肤因皮肤拢会痒，因讲因拢会去抓迄药卡，就是一层然后不可以因为你的手指头不可以直接抓迄面的灰一样然后就抓药卡咧涂哪里抓涂安尼，然后。有的人讲最开始传统阮就是安尼泡起来安尼啦，可是大家都会皮肤都会痒，因为油漆粉它不适合皮肤这样。即马阮就是是拍面之前就叫伊去家己厝里如意的刮就用迄嘉年华彩妆，然后巴西嘉年华规个面安尼画它就比较可以接受，皮肤比较可以接受，嘛它会当洗安尼。阮以前老婆就是张竹跟徐演因为研究出《水浒传》角色的倒一个有是摕什么地丝什么角色的不过因的迄
听说有机会找到，这几天听说有机会找到这个。老一辈的就是教法就是你来看你就会你看我唔免甲你教，你看看多看2摆若是有迄相机啊，袂来去相机你就知影要安怎画啊，老师就是安尼教即摆拍片的师就是许愿继续超炫兄弟他们对那个角色名称还是在考究中这样。里头现在写抄写、文化跟蓬莱稻草这样，这整体来看，嘛是阮金伯现在80岁，做个青春一位，一节人拍210双，210双这样。因讲上工定的草的跳过上工定的草的会当下当地势安尼。但是恁若是有兴趣的人，当就是这边有我之前做的那个网址，你们可以抄下来看。我之前94年做的一些面具，就是我为了要让大家可以看，平常可以看到，是大家上工顶出顶，出顶的是3档5档一摆3档5档一摆，大家拢对印象愈来愈模糊的对啦，像安尼头敢是安尼不太清楚所以迄面就愈来越印象越不深这样，然后呢大家都开始自创脸谱这样，我们到现在可能只剩下7、8个脸谱是比较保存的吧，然后其他的都是自创的我们36个，然后10几个都是自创的或者是你们打我的名字也可以看得到，不过要找久一点让宋江镇的脸谱保存传承与文化认同这个是相簿啦，许地伟这样，可是我这个好像打错了，可是算了就是这样，没有这个网址是正确的，但是我那时候申请的时候不小心写错了这样，抄完吗？然后那时候我就是想说做面具然后我那时候也是不知道说要找谁做，然后我刚好去部落，去台东的资本看卑南族，他们刚好在做那个小米收获机，然后有一个雕刻家，他说他会做面具，这样我说好，那我们请他来做面具。然后我们是用那个水力控，然后纱布，还有一个不知道什么东西，反正主要的部分是水力控就对了，然后做面具，做大面具。这是第一件的完成品，我们就是先试做完成品这样。这个大概花了快一天的时间，因为那时阵的一定的然后面具都没有办法成型这样子。然后后来我们花了7天吧，做了总共大150个面具，大的加小的150个面具，都是这样子，很重。这个面具大概1、2公斤重，因为很厚这样。然后后来面具做完了，我的那个部落格里面有所有的过程这样子，因为时间没有很多，我就大概放一张。然后面具做完了，我就把它保存。然后传承的部分就是，他这两个要来这位拍片所以我就办了那个脸谱彩绘的活动就是不过大部分来参加都是小朋友比较多因为阮真来人认为说画图是小朋友的事情都是小朋友来参加。然后那时候就是画了这么多的面，那时候我做的很烦，所以我就把头发理平头这样。因为我就做了2个疯狂的暑假2个月都在做，然后就是10月办的活动，我就很烦，我就把它理平头这样。然后这边就有所有的，就是几乎所有的，这边是头旗，然后亚布然后亚白，然后绿鸟、弯身，然后亚车。这样子后面阮挂牌他无在拍面所以就只有他们就只有特别把眉毛画出，然后可以出去吓人这样子。然后我在做兵器对照，刚才那个照片很不清楚就是大灯、长刀，它的整体这样。就是我那时候做的表格是说这个角色扮演人他本人这样，他做这个一跳袖这样跳伞一当就是用这个角色他的兵器名称可是角色名称我还是找不出来，我不知道他就是这个脸的真正的名称是什么这样。
就是一边做面具，就是做面具做到3、4点，然后晚上大概早上或下午或者是晚上，就花了大概1、2个小时来访问这样。我那时阵吼，93年入业的时阵跳秀钢，没有是全部啦，就是我访问到的人这样子，21岁到25岁的一个人，好跳过1次，26岁到30岁的人跳过1次的6个，然后2次的3个，6次的1个这样，31岁，好36岁的36到40岁的4次1个人，6次1个人。我光那边算说谁几次，我就算了好几个晚上，因为我做了好多个表。我后边这吼76岁到80岁的，他就跳9次，就是，我们差不多3当5当就出一盖丁嘛，然后这个就9次，所以哇，他这样子平均下来5年5、9。有这么多次嘛？他可能从20岁跳到60岁这样。然后因为现在上港面就歹考，因为以前是农业时代吼，会知做了会用断定，即摆是工商业时代吼，就是暗时在加班3班轮制，所以现在要考吼，要找的人愈来愈少这样。那时候这上93年跳的那一次是那时候职业是这样子的差别。你看，大概这个青壮年的年龄吼，较少的这辈拢是工业这样，老一辈的人，老一辈拢是农业吼，做农的做实的。下课了。然后再来就是主动跟非主动啊。主动就是听到咱上岗要动的时阵，就来报名参加吼。非主动的部分就是就是无人啊，你来甲伊斗相共，就是关帝庙，关帝爷的代志来斗相共这样子。我们那时候问下来是这样，大部分都是非主动，是人叫委员去逐口罩爱行，甲拜访讲你来出来跳上岗顶安尼啊，非主动的人比较多。参加的原因是为征我们这样算下来，为征为着，然后医护代表是你一家有查甫你才出来调，医护代表一家一个人然后再来无视，嘛就是我代志，再来运动然后这边有这样子的人这样，然后再来象征是男人无跳过上岗更是查甫人这个也蛮好玩的。这有2个人是这样子讲，欠人好啦，我出来欠人我就出来了。然后参加宋江路的原因大概是这样，50岁以上，大部分都是为村里，然后自愿兴趣，有人介绍就去无去阮爸爸、阮阿公爷妹这是关帝带你也不出去，每路需要派一个男丁无代志的身体有跳过上岗比较正当的查甫年轻人为村里活动自愿参加，有人介绍就参加，每路需要派几个，缺人，然后无视当运动。可是我觉得问到后来，他们都说这是为了让我写报告，所以不好意思讲真话这样。第6个最好玩，阿妈讲无做过上岗，他就带无某所以他一定要出来这样。然后其实这整个下来，就是上对下的位置就是脸对那个上岗领领员的要求位置水平位置是团员的互动，我群他群的意识辐射的是，咱上岗领出进去甲别个人的庙的上岗领若是拜礼的时阵，你就知影阮比较头上岗领的气势就是不太一样然后再来就是他们的这些团员他们对其他社群的时候会强化我群的行为出来，就是阮比较头他会特别他的优越的意识会比较强烈这样。然后红色的部分就是关帝爷就是红色这边红色是关帝爷水蓝色就是男生的部分，然后他自己对关帝爷对他是男生查甫为啥查甫的一定该出来跳上岗，他其实会有一点冲突这样然后
伊拄啊好，伊这查某拄啊生鼻仔头内底，所以其实他会有一点矛盾这样。然后结论就是，对关帝爷的信仰啊，已经老龄化、高龄化，就是他老婆太来拜拜宗教性驱力只是一个开始，然后是社区共作媒介。他关帝爷就是讲，可以引起大家一起来拜拜的兴趣然后做其他事情的兴趣这样。因为我是女生，所以我比较跳胸港顶所以我也让拍面，我也要围头，我也要拍面这样子所以我就是做了胸港顶的记忆的呈现。以关帝爷为中心的局内人，然后局内人就是比较积极参与胸港顶的人，甲立委员跟局外人就是我这个村民我们只有一点点的差别这样子。然后红色的部分是关帝爷，红色的部分是胸港顶的管院，黄色的部分是庙方管理员，绿色的部分是村民这样。就是你投入的越多，你是在越中心的位置这样子。然后我做这个计划的听到的计划，除了是因为我阿公我阿公现在过世了，我那时候做是为了想说他已经年纪大，然后我什么都不能帮他，我只能帮他做一点他以前记忆的部分这样。然后我就想到我学妹他们萨基拉雅族，他们是台湾第14族，他证明了说他用他阿祖讲的话，不是树的顶子强壮，而是土地有心。毋是你这当树就家己足够发的，生得真好，就是因为有人甲你压水，有人甲你照顾你的土地。就是我在比亚头不好意思我在比亚头，其实我从小到大都是在外地念书，我是今年才回来比亚头做事这样。我觉得是阮家的真头的人有来搞有到三工，然后照顾我阿公，然后我阿公跟他们很好，所以这整片土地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欢迎你来看比亚头香港，你来到老爷，谢谢。有没有问题？我会讲太久了，让大家不能下。我会不会讲很难让你们听懂？还是有什么问题想要问的都可以问？可以吗？还是有什么照片想要看的？好，那就接下来就应该是休息时间吧。
直接用这样讲就好了啦。我这2年总干事嘛，啊，这个目前伫咧台南县有一个农村再生的营造协会，现在担任总干事的职务啊。那最早我们是从社区规划师开始，台南县有训练的3期规划师啊。那台南县社造协会我们是担任理事啊，那也有农村再生顾问师，我现在在新化全新社区帮他们做总干事啊。那我们最主要，我们大概是跟各位报告的内容是这样，我简单甲各位补充一寡物件啦吼。我想比较老应该大家拢了解啦，专门比较老有够人唔知影什么所在。因为你若就近的，应该理论上应该拢知啦。妈祖庙知吧？妈祖庙要去虎头边，应该拢知啦。OK 啦，应该无问题吼。啊，就是伫大19甲37公里的迄个所在。哦，啊，阮的庙住伫迄各位啦，妈祖庙过比较老过，是伫派出所的后壁，就是阮的庙。哦，回来甲讲伊若无注意看恁的庙伫倒庙，啊，后壁就是阮的庙啦。哦，那。阮的相干就是安尼吼，大概过程大概就是这样。哦，那比较大的特色就像这个公仔上面所显现的，大概有的拢有啊，其实无啊无甲地。哦，阮无甲地无啊地啊。啊，目前吼，阮开始要动相干，啊，动相干吼，因为阮预估来有可能会连续3档，上少动3档吼。啊，为什么要动3档吼？因为阮的相干面有拍面的吼，伊是甲顶山卡、新华顶山卡吼，或者是目前就是山卡里吼，即间是的庙在朝天宫吼。那阮边仔头即间阮的庙，阮的庙，阮的关帝庙，啊，即间目前咧登记吼，这是下湖，关庙乡的下湖。啊，即3间庙阮改造做宝丹，哦，宝丹就即3间庙为主啦。啊，每一间庙拢有一相干，吼。因新华朝天宫的相干，改早是拢3间的服装拢完一模一样吼，但是因即摆改啦，改衣服、穿衣服，就是讲因个规个衫裤伊这拢改，哦，这拢改了呀，哦，啊伊嘛是有画面，但是画面可能慢慢无照传统来啦。阮会来去保留来，哦，啊曾经嘛捌讲要改过，但是听我的老爸讲，有一摆伊咧去改的时阵，去改处理接礼话，甲相关顾讲大字，后来了拢毋敢改，啊就是安尼，所以阮的迄个规个服装拢照传统的迄老话吼。啊，这下山骹由于因人口数少，哦，因人口数少，所以要动相干，实际上因都要100通户尔啦，100通户你要动相干，真正有困难度。因为阮咧动相干出来，今仔工作人员加上爱50个，哦，啊50个你搁出迄个有伫因厝的少年的出来跳相干，其实是有一大困难度。但是因既然咧起庙啊吼，我是估计因有可能庙宇起好的时阵，原来会动相干啦。哦，因为虽然有困难度，因一定会甲完成啦吼。佮另外就是讲，即间就是阮野老目前打起好的时阵都捌咧，伊今年年底吼，伊要做酒。阮即届动相干是因为伊要做酒，啊，毋是要做酒啦，讲伊要入庙啦吼，伊要入庙，所以。经主关帝爷就来动相干，去甲定就对。哦，啊，所以阮的相干定就来去动的吼。佮另外可能大家拢，我毋知影大家知影无啦吼。明年度阮高飞境的大天府，哦，看规应该拢知啦吼。这叫做宝西区的大天府，因听讲有要做酒，哦，顶阵报纸有报，讲因若要做酒，啊要做酒的时阵，阮就来动相干。阮大概有去动相干的几个条件啦吼，迄个主要就是台南的关帝殿，哦，伊若要留业，还是讲伊要做者，阮就动相干。啊，大天府，吼，宝西大天府，伊若要做者，阮嘛来动相干。啊，毋是甲阮动俩，可能规园区甲迄个关庙区拢会动啦，因为关庙甲遮拢有交汇，吼。佮另外一间就是，无讲咧。就是关庙山西宫，关庙山西宫伊若做者，应该咱即附近的嘛是拢会动相干，吼。啊，这个相干间的特色，哦，啊，这是阮一直咧维持的，哦，啊，其实这要继续维持是有伊的困难度啊，吼，因为你较早有讲着嘛，目前的少年的伊工作时间吼，
使你若期待唱啥，有足济工课是3万制。你若3万制，你要叫伊出来跳上工，暗时啊，因为上工啦，头日就来一摆拢差不多2个月嘛。你2个月时间，你要拜一到拜五逐暝出来吼，基本上有袂困难。所以一寡少年伊就较无来。哦，这草莓就是阮的足大的特色。哦，伫阮的立场来讲吼，阮的希望伊会当保留来，所以我就做一寡工课啦吼。阮已经去做过工课就是这吼，这第一个这面谱，这差不多近2折面谱，这个好几倍大，因为放伫个阮的橱柜内底。各位 A4，哦，大概 A4的纸遐尔大 ，A4的纸遐尔大。各位若有来阮边仔老管底面吼，有骑脚踏车的创啊过的时阵，倒来遐混的啦吼，伊内底有放，我用一个我过一间放的吼，这是以起立为准，吼。了，阮就要去甲青舞会请工读生来，吼，做社规做的工作，我甲做一个公仔，这个公仔，这顶子的啦吼，它的特色是要跟那个人个性化公仔，甲迄个下面拢照迄个面去做对啦吼。当然，伊若功夫做较好，伊我都甲迄个人面完全较足成的对个个性化公仔吼。这一个迄阵定价做2000块，这一个做2000块。吼，过来，我也研究讲要用衫嘛吼，做衫的部分甲面谱留落来，吼做马克杯，吼做马克杯甲迄个面谱留落来。哦，另外我有去中华邮政吼，做台南邮局去做邮票，哦，这做邮票去送的，我袂歹啦吼，去做邮票，哦，搁做简单的钥匙圈，哦，那相对的，这是拢会当去开发足济产品、足济物件啦吼。但是这是以阮做社规做工作，阮去做的工课。我为虾米要做这个工课？真简单啦吼，就是因为我要互伊小我有特色，互人知影，留传出去。哦，我相信在座各位，有可能啦吼，因为我无一个一直去甲恁做请教，我毋知讲你家己所住的砖头内底有相共阵无？敢有在座各位住的村里有相共阵的？甲有举手者？有嘛吼？有拍面无？无。拢无拍面。古厝的有嘛？拄有讲过嘛吼。其实阮要做的工课吼，其实是安尼啦。阮的个人的想法，阮感觉讲，内面的相关面其实目前伊咧整个活动办了袂歹啦，但是伊最主要嘛是靠大学生去咧插迄个点。哦，其实因遐作势嘛是咱这边的人过卡，有一寡就是西施啊，遮会使有过卡。哦，伊搁过来我大学生，咱毋讲伊歹，毋讲迄个问题，阮是讲希望讲，其实咱台南县我有伊的特色伫个，咱有足侪商家，有一寡物件是值得咱去做保留的。哦，今仔日阮来遮，当然我有一点仔献宝的味道。哦，当然伫我的立场，我会感觉讲，阮的商家品质也是袂歹。哦，在座各位有当去买面，你的传你的商家品嘛袂歹，这足正常啦吼。哦，阮毋是要来甲各位讲笑着讲阮的商家品偌好拄偌好。吼，这最主要毋是。伊来阮来源，阮最主要来源就是讲，其实大家咱互相交流，有机会的话，大家互相交流，甚至我嘛有去想着讲，规个台南县有拍面的商家，咱是毋是大家拢一较起来，来研究看下恁的面谱面谱到底有啥无同？哦，其实较多阮总咱是有讲着啦，面谱来讲，阮目前客着所卖出来物件，毋是介真实的。哦，阮知影有一寡面谱，介早因为老辈拢去手抄稿嘛吼。有的话了，可能传落去一代，传到尾传倒来去，唔知影。哦，还是讲因搁交互别人，有即摆流落在哪里不知道。所以我画出来物件其实不是那么的真实，无讲介真实啦。哦，我嘛去问过因两个拍面的师傅，阮拍面的师傅其实嘛很有来头哦。因两个兄弟啊，目前一个是台南市迄个美术协会的技术长，哦，另外一个是伫咧南寮内底做经理。哦，这其实工课拢足无用个。哦，伫社会上讲，啥讲有成就，但是时间到，伊就爱出来帮忙交拍面。哦，比较有相工，因为爱拍面，所以跳下来，愈来愈少。为虾米？伊拍面足麻烦。迄面两个师傅甲画吼，一般我若要出店，咱若相工正常出店啊，5点6点足正常吼，5、6点出门足正常。
我拢头啊12点我就爱起来拍面，啊所以12点我起来拍面，一直教你去出阵转来，转来，互你上早嘛，到5、6点，哦，迄时间相当长啊。爱落来时阵足上哦，迄上所以会感觉足合在，所以为啦有足台式这个物件，但是问题是，迄是传统啊，就是这是阮的特色，所以阮希望甲留落来。哦，所以阮希望甲留落来吼。啊，目前阮要去做，另外阮要做的工作是啥？哦，阮即摆目前要做的工作吼，就是实体联补的部分。哦，阮希望，其实上工要考出来足歹考啊，但是阮希望讲考上工出来爱有目的啦。哦，啊，阮是希望讲，是毋是甲因兜的太太、甲囡仔拢甲找出来？哦，啊，为啥？为就这实体联补，为，哦，啊，做起来了，放来倒来，去甲放来因兜门口上界面的迄个所在，看伊要去放来倒来。哦，只要恁兜有人跳过一届上工，阮就去恁兜甲你搭。哦，啊，看倒一个面，安尼个，哦，啊，慢慢啊来咱亲自讲讲。算做恁兜有几代的去跳过上工，啥物款角色，有法度查出来，咱就去甲这个。啊，我目前要做的工作是安尼，啊，目的是啥？就是互外口的人知影，包括厝边隔壁拢知影，恁兜有几代的人去跳过上工，对其他人上工是讲的。哦，这目前阮的想法，我要去做的工作啦，吼，就是大概有这个部分，吼，搁另外草画，这看你足简单啦，但是这项草画若要编甲讲有法度互你出庭，一直穿甲转来，拢无歹，哦，就爱相当的功力啊，哦，啊，看是简单，但是阮目前以后内底就加一个会晓编，啊，我毋知各位在座各位恁的社区内底有人会晓编这个草的，若有的吼，咱甲报一下来。因为我有看有一寡社区我哪有人，啊，阮即摆就讲，啊，既然师傅干咱一个尔，咱就爱训练较侪师傅，包括若带迄个拍面的联补的吼，我嘛希望讲开一寡课，互一寡少年入去学看要安怎拍面，吼，若拍面的师傅愈侪，可能上工恁就免遐早出门，吼，免遐早出来讲拍面，吼，伊免等遐久啦，吼，师傅较侪，咱就容易回回，咱就较紧吼。哦，草的部我嘛会去做，因为7、8、10岁啊嘛，吼，这个阿嬷7、8、10岁啦，伊即摆其实你要叫伊一届拍200几箱的草的是爱拍足久啦，啊，因为年岁有啊，目睭无那歹，哦，啊，所以阮就希望讲，伊出来教，伊甲教，啊，阮就找寡辅助过来做，吼。搁另外纪录片的部分吼，今仔日阮目前已经拍2届纪录片啦吼。毋讲，其实嘛无讲完全纪录片，就是讲伊的操练过程，阮全部拢甲拍落来就对啦吼。今仔日我有查来，有考来啦吼。等下在座各位阮若无去啊，阮一人3分1等于看卖，咱参考看卖吼。那未来我嘛要搁继续拍纪录片吼。纪录片部我要去做的是讲，可能就是按迄个操练，按迄个上半年开始考的过程，阮就会甲留下记录啦吼。因为其实考上工是一件相当困难的代志，但是有当时啊嘛有伊足好耍的所在吼。介早上工考袂成吼，桥仔转来就出来，吼光4角，桥仔转出来就出来吼。啊，即摆是安啦，桥仔转起吼，伊会甲伊写伊原来涂骹写伊叫伊找啥，去叫啥，啊甚至伊家己去找，比如讲找即个老爸，吼，啊迄个人个吼，伊可能甲你较好，你甲讲有效。哦，啊，伊去找伊个来讲，啊，你甲讲者，就类似透过这种关系，我毋知各位有要相信无啦吼。其实这个物件，伫位我拢有相机啊，迄个摄影机记录，哦，一寡上工较考袂出来，伊会去找迄个桥仔讲家己找啥物人，哦，就是明后咧办事的时阵找啥物人，叫伊去甲讲，伊甲讲安尼，啊，人就了考出来，人就了考出来吼。搁另外，阮这个宋江镇公赛吼，这个物件，我是希望我是希望一个人做一set图的。吼，你今仔出来跳上工，其实足辛苦啊，跳2个月，但是这2个月落来，其实你足忝。吼，除了互你容易家以外，我希望会当留互你有迄个传家宝啦吼。吼，你在座各位，你若去跳上工啊，做一身这，啊，甲你的面型足共款会互你。我相信等于甲你
因囝会感觉讲足崇拜，阮爸爸伊早跳上工地，迄阵的迄个产品，迄阵所得到颁奖的物件了。阮的想法啦，阮目前咧想啊，阮想啊，讲做一件这，互伊去砸，算甲颁奖吼。以往，我咧上工地以往若跳完的时候，伊若讲有春钱，拢会拍手指互伊，啊，伊甚至讲出去啉食一盘，我会感觉讲，迄个代表是较无遐强，较无遐强啊，做阵啊，做先啊这吼，啊，这是伊阮两个伊的迄个去做的，伊阮两个迄个去做的，啊，所以做一件这啊，互伊转去做起啦，其实嘛足欢喜啊，阮两个嘛甲阮家己请聘啦，给爸爸跳几届上架，大概就是这方式啦，即阮目前要做的一寡工课，一寡工课啦，下讲哦，倒去做长者，啊，我毋知各位佫有啥物，其实上工的物件，平常时讲我也捌跳过上工，拄仔咧讲的，毋捌跳过上工的查某囝，啊，娶无某，所以来听阮阿嬷有人讲一句啦，啊，其实我最后的做法，是希望用这个方式去做，啊，透过社区运作方式去做，因为我本身我是兼差咧做社区运作啦，做社区运作，啊，阮嘛知影有足侪机会当去讨，啊，今仔日我来遮是因为阮今年甲迄个信义房屋信义房屋我有要甲讨一笔钱，就是要来做遮个工，啊，毋知会准会袂啊，佫毋知，但是会准袂准，迄种基础，阮就有一寡想法，就是希望甲遮个物件刻出来，啊，透过今仔个机会，互大家熟悉一下阮毕仔头，啊，当然我嘛希望讲，啊，有机会，恁的砖头嘛，当然会熟悉，大家互相去交流，搁另外后壁阮的想法，其实我嘛有足侪想法，我嘛感觉讲，其实明仔甲拖上工卡，明仔甲拖出来，啊，明仔甲咱这有这些物件，我嘛去思考过讲，我嘛甲阮大庙的委员讲，啊，无咱来迄个拍好水啦，各位有可能去拍好水兵啊，出来跳上工，有可以嘛兵啊，除了救灾以外，其实应该他们还可以文化传承嘛我就咱注意讲啊，咱嘛当来拍好水啦，啊，伊就感觉讲啊，恁比较上工介好是在地的人主，我讲这点我认同啦但是咱若要去互看出去，咱来拍好啊，师傅阮出，甚至家己头阮出，恁出人嘛啊，点心嘛恁出嘛，因为这边的点心应该无问题啊，点心恁出啊，人恁出啊，家己头阮出，啊，人工我若需要用着相当于来咱斗条路，啊，继续安尼一代一代传承。这我就去思考一下啊，为什么找炮？因为比仔人就是甲炮上解密切嘛，因为阮规片的山拢是炮，啊，所以这关系啊，佫无那个师傅是了袂歹大专生到有地方跳这，其实嘛是有啊，咱长隆大学应该嘛无上工地嘛昆山的应该嘛无上工地嘛啊，足侪迄个，介早我看了上介好的是迄个台南师院嘛，即摆做台南大学嘛应该来体育系的，因捌一届去摕迄个第一名伫迄个内门的迄个比赛去摕第一名，因迄个全部拢体育系出来跳，其实我有去上细去甲看，因的拍面是家己画啦，迄款物件可能较无遵照无迄个传统的脸谱迄个对啦因的是他们美术系的帮他们画的，然后因咧跳的物件甲阮的，我实际上去看也是一模一样，就是可能共款的师傅啊，这嘛是有这机会，我会当去做这方面的传承，做这方面的传承。啊，就因为即届机会，阮家己的砖头内底庙宇要入庙，搁来，就咱未来保西大天府可能要做一个，我来去参与，包括阮，算阮的祖庙，阮祖庙关帝殿，关帝殿伊后尾老家伊原来有去参与，搁另外就是我有搁讲着，阮的另外一间庙宇就是咧下湖村下湖关帝庙，伊若有可能这3、4年内底庙宇若起好是伊原来的入庙啦因入庙我嘛需要去同上工，因为我有这个机会，打1、2、3、4，有可能连续同3人至4人的上工了，对比仔头来讲其实你讲要同上工伫
伫阮庄内有哪有讲甲强要相拍，因为请一日上工爱偌济钱，各位敢有一个概念？请一日上工差不多，听讲俗的8万啦，贵的20万就有啊。哦，啊，阮逐日上工爱偌济钱？我有去估计过，差不多爱100万。逐日上工啊100万，2个月啊操练落来啊100万哦，因为敢若个人的装备就对了哦，衫啊、鞋啊、外套，哦，搁底衫、底裤、长衫、长裤啊，搁外套、搁鞋啊，安尼规数起码嘛4、5千走袂去。搁伊2个月落来分酒分两点心香药粉，哦，迄操练嘛是拢爱食香药粉啊。这过程啊，讲加遐物件，你发挥的物件，甚至你若讲口味较好诶，你结束了的时阵，搁拢会洗脚嘛吼，洗脚了甚至拢有人个迄个油香啊，啥物话吼，哦，伊就迄个部分客人来钱，搁也嘛游览，吼，啊搁游览出去游览啊，甚至还搁拍纪录片的部分，所以我迄阵有去估计差不多100万走袂去。啊，毋过上港共空落，其实庙拢袂记了着钱，因为遐个钱拢决定出来开，出来开。啊，上界困难的就是讲要甲迄个30、40个啦，因为我一日就30个嘛，无包括讲股讲落来，哦，遐个拢无。你讲股啊2、3个去轮，讲落来，搁爱拖股的遐嘛是拢爱一寡人去轮，啊头期的拢爱2个至3个，哦，包括遐一寡技师，迄有足济拢是爱去轮。所以一天落来，我你付差不多20个啦。哦，比较老上港目前是差不多20个啦。啊，目前阮的上港档吼，目前伊的档就是拜一到拜五啦，即礼拜开始啦。阮礼拜迄天开馆，吼开馆了，拜一到拜五，拜六要投票，啊过来煞连连加11月农历啦，咱的13我了二日。13、20日，这过程当中拢会，逐工暗时啊拢会伫遐听，差不多8点半左右，较准的话8点半，到暗时啊到10点半，哦，这段时间应该拢有伫遐当吼。啊，各位若是对阮的上工有兴趣的，啊，欢迎恁会当过来咱参考，哦，过来咱参考啦，啊来，互阮互阮请一下吼，安尼就甲各位报告遮到有啥问题？我毋知各位今仔日选定这个题目是啥？恁有期望去了解什么物件？敢有？因为我毋知讲我安尼讲，我就去符合恁的需求。啊，恁有期望去了解什么物件？敢有？拢无特殊的要求。特殊的看法，这一个鸡仔来偌济钱，敢知？250，差不多做一了250，较俗的敢有做200的款。贵啊，那是贵啊。无，得用迄个电脑屏的相片我甲迄个变啊镭射的个款吧。哦，伊有一种机械，就用落伊我都 OK。吼，这啊，其实阮会用安尼时阵目的是啥？今仔即个杯啊，卖你250、300，更你无爱。吼，更你无爱，但是如果若是你拍面的，吼，阮帮你拍面画画，安尼你的面用的250你敢无？可能你就不会来，这就是个性化，吼。就像这个工厂，我卖你2000，你敢有？你绝对贵，伤贵嘛吼。但是伊若照你的批去做，我卖你2000，你敢有？你会考虑嘛？哦，你会考虑嘛？哦，其实讲起来，咱以往咱咧看上工程，有可能咱会知影讲作业俗，还是讲感觉伊无啥，无啥物人拢偌贵。哦，但是伫阮的角度，阮会希望讲，其实上工程有对足济，嘛有足济咱算的所在啦。阮的心态是以算的心态去看着啦，讲安尼甲用的安尼是，感觉无共哦。哦，有一
了顶前咧办迄个葱蒜节的时阵吼，伊只要求村民，伊就讲啊，你办一个葱蒜节吼，啊是毋是村民，大家因兜吼去甲栽一盆花落，栽一盆花，一户栽一盆花，互恁兜门口较水就好啊，一盆花后吼，一盆花听有啦吼，啊你想花人安怎栽？迄个人较搞怪，伊去开20几万栽一盆花，迄花足大盆就对啊，吼。啊，你像咱是种，尤其你咧种头吼，阮兜若栽一盆，迄阮隔壁强势甲盆啊，敢会看见？头啊，伊足早就甲栽落吼，我话要栽咧，我栽一盆就囥伫遐，吼。啊尾啊了规砖头啊若发生啥物代志，你知影？大家开始车病啊。原底是准备遮大盆尔，对不对？我收啊，恁兜栽迄盆遐大盆，我栽这来看者。哦，啊就大家就愈栽愈大啊。所以因呢，就是因为即个理由，足简单哦，一个理由，所以规砖头甲迄个花拢栽甲有够水。哦，啊用葱啊用蒜啊拢无要紧，就用因遐在地物件就去用。不管你安怎去用落，啊去外口买花过来，反正就要来用足水。啊你啊，每一户拢在迄个时阵。其实咱一般以外口的人去看，就做有特色啊，对不对？啊，因就是用即种概念啦。啊，所以我咧想讲吼，我如果甲这联府去甲加起吼，毋知大家比较会袂啦。吼，尤其迄人四对头的，各贴一个两个，哦，迄就开始车面。若要用较水啊，就因就家己开时仔个是去家用较水。啊，这是阮的个人一寡想法，啊，我希望讲有一寡好个性。啊，我毋知各位会当甚至我会当当时提供我一寡意见啊，比如讲，你若要互人出来跳相甲，啥物更较好的东西？大家互相研究啦吼，你回馈互我啊，阮倒来会当我就继续算落去。有啥物款方式会当蛮适合我们去这样做？敢有？还是在这各位敢有人对这公仔有兴趣？啊，即个物件要去做，敢有人知影？哦，因为我咧做即个较早迄个地位讲的，伊找的迄个是原住民嘛，即个人即摆已经找无啦，哪里往去倒去啊？啊，所以讲我若有要即个部分，我若无来，阮就是去做，可能要做陶瓷的，算六教一间，啊，搁迄个白河陶坊林文月林老师遐伊遐甲我来合作。哦，啊，伊讲若有厝边，若有熟悉，我若去替他做即个物件吼。啊，这个是阮某画的。哦，阮是就照迄个图面去看去画，去画做真济吼。啊，有一真济，阮就四界片啊。哦，我俩四界片，其实加这物件啊，起价吼，啊炸下来，我会当去骗做一订单，等下阮边仔老变势。哦，我咧一日上工，我会当去做这个物件。啊，我毋知各位，你连上工领导会拍纪录片？敢有？没有啊，都没有人去做这些工作嘛。其实他有值得拍纪录片的地方啊，因为要考一个人，只要绝对曲折的所在嘛。就比如讲，我甲我举的那个例子，伊透过伊去甲讲有效，哦，啊甚至因头人敢若反对，尾仔敢去成功的，所以为什么他愿意出来跳？我是希望讲透过这个机会，我若留一个记录啦，就是讲今仔日伊既然要为咱庄头付出啦，咱是毋是我留一个记录？哦，要留一寡较好的印象，甲讲，以后是毋是我著为这庄头付出过，啊你上贵互我一个物件，互我一个物件哦，像我这迄个影片吼，影片做来是，其实这影片阮一届影片拢差不多都开上无啊开6、7万啦。哦，请迄个我毋知各位对迄个拍影片有熟无啦吼？拍影片我出来一工伊上少差不多1万，一只机啊差不多1万。啊，若拍几啊工呢，味啊搁剪接起来，差不多要6、7万箍，7万箍。啊，我即摆是希望讲若甲4万5讨就收，我们7
纪录片要拍得更深入一点。哦，我们拍得更深入一点，甚至就是按拍咧过程，一开始的过程全部拢甲拍了，拍了就一个好处啦，就是讲哦，少年啊，用新卡啦，唔知影拢会当去看，就你上腿来两地流传，会当去看吼。其他有可能设备上的问题，所以无法度放互你看吼。大家等下一块互摕转去看，看你若感觉讲有啥物会甲你指教的，会当把做一个提供啦。真的都没有什么问题。中间这两个看出票票的好坏。其实迄个物件嘛，无所谓看出跳的好坏啦。其实这个物件来讲，镜头的物件出去，上介重也是迄个精神尔。哦，迄个气势甲迄个精神尔。哦，阮就以阮的小朋友来讲，敢有跳了好啊歹？其实我感觉嘛还好啦，嘛还好。但是迄个讲迄个正式迄个挥，然后那个动作整齐划一，然后稍微讲迄跳起来的高度啥货，可能目前大概能够评估的只是朝这个方向而已。哦，其实平常时讲哦，我迄阵去看，台南大学他们那个真的是跳得相当好。哦，你像体育系的迄个功力较好的，迄个体力较好的吼，因咧跳就真正足水。哦，阵势拍了有整齐无？甲迄个气势出来有。哦，就像咱这边赶快嘛，唱军歌一样，唱军歌好坏就在哪里？可能步伐然后精神大小声而已嘛，吼。拢比如愈大声愈有精神的，伊就感觉伊愈好。好 ，OK， 还有问题吗？阮的相当年内底有扮演女生的，但是实际上没有女生去跳。看起来足像哦，咱无。这个，阮有3个查某的。哦，这拢10波的哦，这嘛10波的哦。这三个拢偏女性。其实这个角色是人上无爱演的。你嘛爱去找迄个较瘦的哦，较苗条的款来扮演女性。其实角色搁较相咱的无轻松哦。这三个。练那都有女生在练呢。对，所以这就是，其实像咧讲啦吼，可能我们老一辈的会有所禁忌啦，但是私底下啦，有足侪物件就是讲，阮也，因为我讲我离婚了，我无咧跳中间，但是若庙会时，我嘛拢有咧创，我咧创啊，我咧拳球啊，我咧四架。光四角有关系啦，其实有当时咱就袂当拢来讨论啦，问一寡为什么会安尼做，这个答案是安尼啦，其实迄拢你认识的。我毋知各位有认同即句话无？足侪迄个题是咱家己去设的啦。是不是一定不能够用女孩子去跳松江镇？我想应该是无可能啦，就像八家将甲有查某咧跳。有无？有嘛吼。上界出名是对题，你敢知？台南嘉专上早时阵就北家将，爱跳起来迄真正水。有没有说不行？其实也不一定啦。就像伊早讲，桥啊袂使查某的扛，你即摆哪做出事拢嘛是查某囡仔。好，所以这物件我毋知讲有没有所谓的对错啦。我知影迄个内蒙的上港，即摆有迄个实践大学的查某迄个跳，我想嘛是也相干的嘛。还有什么？大家可以互相聊啦，其实无
更生活化一点，更有趣一点。哦有一些玩，也许你可以跟某一些部门，甚至政府部门，这边也要甲文件会特别有用哦。甲文件会特别有用。实际我即摆我嘛在考虑讲要甲阮的上工做一份做迄个宋江镇的迄个算做类似芳名录之类的。你跳一阵的，我就甲伊一些相关的历史把它记载下来，就是透过书面资料方式，去甲这物件留落来。不然12年以后就忘掉了。对啊，因为时间到，因为这差不多，你若讲关庙做就12天一届嘛，这个大天府做者应该嘛是12天一届。12年一次对。对啊，拢12天一届啊，阮遐做者60天一届啊。若敢考我遐，我等甲头毛洗扫到上济，一世人我跳一届就忝，就迄落袂了啊。即摆就是因为拄好有这个机会，所以我若希望讲，你有这个机会，咱就是一连串就因为今年拄好做热门的啦，一连串的会碰到大概3到4次。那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会有一些东西下来，到时候就是说有机会的话，你若欢迎来我遐来参观啦，就把这物件留落来我相信社大之所以要弄这个课程，最主要目的只是说，也是要让各位说，看能不能激起各位的一些火花啦。就讲你有啥物想法，你的征讨啥物工作会当做，就是你会当尝试去做看卖啦。就像阮甲过来小女生安尼换我做，头仔出来讲问的时阵，大家拢甲讲做，你囡仔人莫学骗我，然后一开始我拢安尼，如果要讲其实概念是做伊甲阮的相关的电话都拍啥物程度有公司主动要来找阮讲，是不是可以授权他们开发一系列的产品？但是阮唔敢甲答应，为什么？因为所有权我不知道是谁的啦，管地员来，管地员的，你若管地员无准，阮唔敢去甲做这个工。伊家己嘛唔敢去答，因为这是属于阮迄个砖头共同的财产。共同财产但是有个人佫讲，你家己咱开发产品去卖我的想法是安尼啦，介好也是歹因为咱是生意人，你要甲这物件开发出去、量产出去卖，你要耗很多成本，你会压到成本。我的看法是讲，要做会使，个性化的。就是阮即届上工面当中，我嘛有希望讲。可能过一阵子我们会透过媒体，就是对外发布说，如果若对象产品有兴趣的拢欢迎来参观，甚至你要来看卖要来跳无要紧，股要来讲，对一个新要来跳，还是你要来画面谱要来编草皮，这些都 OK， 我们是希望让他们有体验的那种方式，可以当休息。让这个整个体验下来可以收钱，尤其是如果对北部的小孩子家长带他们来的，那个安排遐所在好大，你要来看迄上工店，安尼对阮出来抄一工，转来对咱个收钱，伊若要做业务来使，我嘛咱做一阵来讲在但是对于家长来讲，其实相当有意义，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可不可以收钱 ？OK， 那是 OK 的。但是如果你要做这个量产出去卖的话，可能会料死。第二点我去底做大是社区，社区咧后尾甲公安是无钱去做这个工作，没有钱的这阮有连做一身2000那较迄个人就爱看了解的爱我再无钱无采钱，做迄一身2000做迄袂爽啊但是我就是干做1身尔，我毋敢做较济。未来阮若做个经营，我是希望讲30、60尊全部拢甲做出来，放伫咧橱柜内底，互人去看。甚至伊若感觉袂歹，像我讲的啦，伊今仔我出来调，做时间去放伫阮的庙里厨房内底，物件我用厨房遮去看，这啦，爸爸迄阵调的是1尊啦，那我想应该可以留下很多的回忆。也很多人愿意把它带回去，这较俗嘛，真的，差不多250、300，画连画自己带回去，那也可以做股票。
拢无量产啊，这是阮个简单去做几下起来去可能我们是可以做这个啦。啊，个较新的是阮即摆咧上会使啦，咧做，顶昨摆我有去办一个活动，就是同万的活动哦。那我们同万活动不，那我们同万活动里面去做去找迄个阿标，在座各位应该依照咱生过阿标，敢捌？讲有捌就出少年来哦。啊，咱生过阿标，我伫遐想，阿标会使哦。那用脸谱去做阿标，可不可以啊？我觉得也可以。哦，因为我去看迄阿标，阮即摆看着阿标拢是伊在布袋，布袋啊，我用我脸谱来做阿标，其实也蛮好的。哦，这个是我们可以去想到一些东西可以去做的。好，那跟各位讲这么多，哦，可能没有带给各位太多的东西了，不知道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没问题。有啥物故事可以当我回馈？没有。那没有就大家。为着要考掉大家吼，考足久的。好嘛。还有一些简单的贴纸啊，不知道各位家里有没有小孩子学？这刮贴纸叫米纳斯。哦，我哋以前讲透过一寡物件吼，后面来咱去了解讲，其他有种人是大概至于这个哦，这个做简单啊，这是两张相片，两面嘛，相片较贵啦。哦，这一个好像20几块的款，这个好像是到关庙那个双面照相馆，一般照相馆有大概都有这个东西，一个相片哦，两张较贵，也较要的，也可以把这个挨这里要出去。那同样的，如果要个性化的，来，我挂点，就我就这样，要练来复制。哦，有蛮多好玩的东西啦。哦，各位如果有兴趣的，我的师兄老可以讲那个朋友话，有话你家己做，你家己做哦，这嘛是照相馆大概都有在做。哦，可以让各位去做纪念，可以玩的。哦，你只要你不嫌说把自己的脸画一画的话很奇怪还是怎么样的话，也可以这样做。OK， 那如果都没有问题的话，就是可以上到这边了。好，来开始啊！那最后也欢迎各位啦，从比较老来先，基本上红的啦基本上问题我哋上学期，那大型脸谱的伫个我哋就现在正右手边的，我就现在右手边就对啦。你若描，我描安尼嘛，塞伫个这边遮，伫个点香的呀，遐我有做整个橱柜，然后就放了大型脸谱，放了36个大型脸谱。那现在每天晚上大概目前嘛有每天晚上总底下在做草原，上班给他草原，欢迎各位
水是啊，因拢